角色有没有叫唱歌的？有没有？没有。有，看看看，那你看看，那这个大家嘴巴张了。啊，我讲不会。啊，我不会唱歌哦，我是郑少秋的弟弟，他很会唱歌。我会喊歌吧，喊歌，喊得不好，各位把掌声送给我，我就很高兴了。好，现在我就开始唱这首歌，因为没有音乐，自己。就自己过门就可以了。好了，现在我开始唱《红红红红红隆隆》，嘿，一出一窟窿。我们是地道战士，大哥战备神话懂，守住我家。赶紧冲云天，我的地道神忧伤，叫他地级大炮也投降。轰轰隆隆，哎，一出一窟窿。我们是地道战士，大炮战备神话懂。坚决之人心，党的坚守线，消灭敌人保存自己，进攻防御所向无敌。嘿嘿，我们的大战是做大力发展地道战，大力开展地道战，迎接来的中国。Yeah, yeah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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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eah.